你有把药放进冰箱的经验吗？最近天气越来越热，为了让药效保持稳定，有些人会认为把药放进冰箱，让药吹冷气，比较不会坏掉。太热的确会让药品失去效果，不过放进冰箱可能会更有问题哦。有些人常把药水或是没吃完的药丸放进冰箱，但冰箱湿气很重，有些药品在这种环境下反而更容易受潮而变质哦。药水也有可能因为放进冰箱之后溶解度下降而产生沉淀。当然，也有些药品是需要放在冰箱保存的，像是胰岛素等等的蛋白质类药品，就适合放在冷藏里面。但如果不小心放到冷冻库，可能会因为蛋白质变性而失效哦。一般来说，药品在药厂出厂前就会进行安定性试验，以确保药品在一般的存放环境有一定的品质。以后拿药回家的时候，除了按时吃药之外，也要记得看清楚药品的保存方式哦。如果需要冷藏，药师在发药的时候都会多做说明。其他药品就保存在干燥、阴凉或是光线照不到的地方就可以了。如果你的亲朋好友常把药放进冰箱，请让他们看看这支影片，有用相遇，给你有用的药学知识。下次再见。